找不到一本书是这么的具细迷离，以及这么透彻的去形容怎么办好一场音乐会。很希望说借由一些文字，把自己的这些经验能够写下来，让大家看得懂一些我们在做的事情。主办单位其实会想很多名字，对，来包装这个音乐会，让大家大概知道它是什么，然后走进来，其实就是一个吸引大家欣赏音乐会的一个做法。古典小品，一个就是什么？呈现给观众的主体的一些想法。其实我们的生活就是工作，然后我们的工作也就是生活。你是电话都放在你背后，还是发现？对于一个艺术行政的工作者，或是未来想要加入的人来说，都是一个很好的管道。我会很想要了解说，那在他这么长的资历当中，他学到什么，然后曾经遇过什么样的事情，然后希望自己未来可以当接近，也可以增加自己的经历。